林在山东威海考察为接受台湾赠送的梅花鹿和长鬃山羊所做的准备。我们相信啊，这个作为两岸同胞象征的这个长鬃山羊啊和梅花鹿，一定会在威海这个地方啊生活得很舒服。现招妓风暴，陈志忠今天提告台湾一周刊，而周刊记者反呛说早知道就撞车逮人。那英在台北体育馆开唱经典情歌，征服台湾歌迷。早知道是这样，相逢一场，我再不会把爱都放在同一个地方。台北花博会选拔亲善大使，辣妹肌肉男各展身手抢代言。各位好，欢迎收看东南卫视海峡午报，我是林芝。中午的时间，欢迎和我一起来关注新闻。台湾同胞赠送大陆同胞的梅花鹿和长鬃山羊确定要定居在山东威海刘公岛国家森林公园之后，动物园已经持续赶工半年为他们打造新家。日前，海协会会长陈于林、副会长李炳才一行专程前往考察相关准备工作。相信啊，这个作为两岸同胞象征的这个长鬃山羊啊和梅花鹿，一定会在威海这个地方啊生活得很舒适很好。那么也像我们的熊猫在台北一样啊，那么形成作为两岸同胞常来常往的地方。陈云林一行人是在24号前往威海的刘公岛森林公园视察。根据园方表示，园内特别新建要给长鬃山羊跟梅花鹿居住的围栏、监控室、化验室跟医疗室等配套措施都已经完工，周边的绿化工程也已经进入最后阶段，同时所有相关人员更已经准备完成，目前预计9月份就能让这两对台湾珍稀动物搬家到山东。我们再来看台湾方面的消息。高雄市议员参选人陈水扁的儿子陈志忠深陷招妓疑云，他和律师研究之后，在今天上午对爆料他招妓的台湾一周刊提出告诉，求偿金额上百万元新台币。另据台湾媒体报道，陈志忠在招妓丑闻爆发以来所说的一些辩论词语已经成为岛内民众最热门的打招呼的方式，其中最有名的就是那句车借人了吗。相比之下，类似嗨吃了没这些都落伍了。因为陈志忠一直坚称一周刊拍到应招女子从他的车里下来的当晚，他的车子是借给朋友用了，所以车上的那个人并不是陈志忠。一句车借人了吗不无讽刺。而对于陈志忠的辩解之词，拍照的周刊记者很不满，呛瞎说早知道当天就应该撞陈志忠的车，这样就能证明开车的人到底是谁。而台北市议员林瑞图也加码爆料说，陈志忠其实在新婚半年之后就经常跟政商界的人士一起找小姐。面对陈志忠对招妓的一一反击，拍到照片的周刊记者在自己脸书吐槽呛瞎，他说检讨当天采访犯下的错误，应该开车撞陈志忠那台银色凌志，把他拖下来毒打一顿，以报让本人在车上苦等半年的不爽。几句话似乎要证明那几张照片并不是陈志忠所谓的阴谋集团或外人提供。至于为什么没有拍到陈志忠本人，他也认为学摄影将近20年，不会俗称的隔空拍照或是冥想拍照。而似乎要声援这篇报道，又有议员加码爆料说找小姐陈志忠不是生手。说陈志忠是新婚大概都半年以后，半年以后他们在西华饭店利用西华饭店跟庆泰，这都正派经营的饭店，他们在叫个女的或叫两个女的上去，那里面在做什么我不晓得。甘总统在12年前就捌讲过讲吼，林许多的话来听一吼，屎拢会食一啦。所以咱即马来甲回应什么话吼，等于讲咱也去食屎。十几年前，林瑞图爆料陈水扁到澳门招妓吃上官司。十几年后，林瑞图不改作风，再杠上陈志忠。台湾前民代苗栗县前县长何志辉在涉嫌贿赂台高院法官案爆发之后潜逃，已经遭到警方通缉。日前他的妻子王素云亲口证实，近期将返回台湾诉请离婚，结束与何志辉有名无实的婚姻关系。
同时强调他对何志辉涉嫌行贿司法官毫不知情，就是要避免遭误解受无妄之灾。而对何志辉不满的，除了他的妻子之外，还有台湾联合大学和育达商业科技大学的学生。因为已经沦为通缉犯的何志辉，下学期在这两个学校都有开课，让学生忍不住在网络批评，这种人为什么还可以为人师表。剪掉要找何志辉，学生也想知道他究竟在哪里。原来何志辉还是两所大学的讲师。学生在网络上质疑，像这种有重大案子背在身上的人竟然为人师表。13号清晨，剪掉搜索何志辉住家，他早一步从三楼铁窗爬逃生梯离开。学生也在网络上嘲讽何志辉教什么，教如何逃生吧。有人更辛辣说何志辉还可以教如何贿赂以及养小老婆。你有联络你爸爸了吗？联络不到。联络不到。联络不到。他家人是不让，然后我都不知道怎么办。家里还有大人吗？就剩谁了。何志辉向人间蒸发，女儿也说不清楚他在哪。校方表示聘任何志辉，因为他从政经历丰富，当过县长，有硕士学位，还拿到讲师证书。在联合大学，他教地方政府治理变革和两岸政治经济发展研究。在育达，他开了大陆政经发展研究。诉讼法规定哦，辩论终结后应于一个月内审判。但何志辉现在下落不明，老师不见了，课当然也开不成。联合大学在学校网页公告删除何志辉三门通识课，育达也撤销他的上课资格，改聘其他老师。至于学生在网络上留言，两所学校都表示目前不方便回应。据台湾媒体报道，台湾在25号上午7:41和11:52分别发生了规模4.0及5.6级地震。台气象部门表示，两起地震成因不同，但都属于正常的能量释放。台湾民众对地震应警觉，但无需恐慌。天摇地动这一刻，屏东三立门的大卖场浆糊一个一个掉落，监视器镜头里的牌子摇摇晃晃，吓得店员赶紧逃命。就很大，然后我就叫了一声就往外冲，好像风吹那样子吹，很大这样子啦，连这个都就在那，我就这样扶着的。震央就发生在屏东三地门乡东偏北，地震规模 5.6， 深度 19.5 公里，算是一个浅层地震。气象局认为是3月4号高雄甲仙的后续余震，当时震度 6.4， 震央和屏东仅仅差了10多公里。不过7月25号的强度只有1/8个原子弹，能量与甲仙相比弱了16倍。在过去哦，大的那个地震哦，余震的那个时间可能都会拖得非常长。甲仙地震是稍微小一点的，它那个规模是 6.4 啊，那但是要恢复平静哦，可能也至少需要差不多半年的时间。无独有偶，在宜兰南澳也发生了规模 4.0 深度 24.2 公里的地震，和屏东地震没有关联，只是原本高屏地区的地震频率一个月才发生179次，自从甲仙地震之后，三月份就有1322次的地震，四五六月平均有400多次，是往年的一倍之多，也变成全台地震频率仅次于花莲的地方。玻璃啦，电灯啦，什么物件拢会摇得到。哦，惊到无？惊到，我是走出来。以前的地震空白带，如今能量一次大量释放，就怕台风寄来土质松软，民众不可不提防。苹果电脑台湾网站日前爆出疑似标错售价的事件，一款配备 8G 内存的主机标价比原价低了20000多新台币，引发网友抢购。但是苹果公司事后不仅没有出面处理，反而传出私下更改订单售价。有网友就气得要以伪造文书最告苹果，而台湾消费者保护委员会也指出，苹果如此离谱的行径很不尊重台湾的消费者，要求苹果公司按标价出售。告苹果，向 Apple 提告，不满的声浪塞爆网络，有网友更气到把订单号码直接贴上网。他说他明明是用19000元新台币买到计算机，可是账单却被私下改成47000多，因此要号召网友联署向苹果提告，认为苹果公司因为自己标错价，结果却篡改订单售价，这种情况在其他地方不可能发生。发生所谓的标错价的一个事件，大概都是如这个标错价的价格出货哦，但是反观我们推脱的这样一个态度哦。网友还号召大家向境外媒体提供英文版的申诉文件，说这根本是伪造文书。消基会建议网友保留当初订单记录，向苹果提出申诉。苹果改订单售价，形式上没有违法，不过却已经构成干扰。只要消费者有证据，还是可以替自己讨回公道。
台湾消保机构认为，网络下单原本就属契约生效，一旦确认标错价，若消费者下了单，业者就必须出货。不过台经济部门却表示，依照规定，如果下单者尚未付款，可拒绝出货，但如果订购者已付款，交易则是需要完成。好的，各位，我们稍作休息，接下来进一段广告。台北花博会选拔亲善大使，辣妹肌肉男各展身手抢代言。台北开拓动漫季热闹举行，妈祖化身美少女。台湾汽车甩尾大赛吸引40名车手比拼漂移技术。好的，欢迎继续关注东南卫视海峡午报。台北市将在今年11月举行花卉博览会，为了加大宣传力度，近期特别举办了亲善大使选拔赛，这就吸引了岛内不少想红的年轻人勇敢参赛，有人秀出八块肌，有人表演翻跟斗，个个都拿出看家绝活。把吉祥物花精灵全请上身，这位动感辣妹果然赢得最佳造型奖，可是 ending pose 更有爆点。突然无厘头使出侧手翻，裙下风光得要特殊处理一下。再来是这位帅哥唱什么有听没有懂，不过接下来观众都醒了，全身只剩小裤裤，八块肌的魔鬼筋肉人可能最适合帮仙人掌代言，各种入术门派都出炉，还有星光大道翻版。有人曲高和寡，有人哎唱的是世界名曲。而这几位是不是跑错场子了？苦练的手语好像参加去年的听奥比较对位，花博甄选亲善大使在各行政区脱颖而出，冠军有3万，总决赛冠军加码到5万，还可以当代言人，又有车马费，拿好康又可以一系成名，难怪众家好手牺牲再大也要放胆秀自己。台北的开拓动漫季可以说是暑假里漫画迷们的盛事，在刚刚过去的周末两天时间里就吸引了5-6万人参加。特别的是，今年参赛作品当中有一本以妈祖林默娘为主角的漫画，剧情中的妈祖化身为一位美少女，相当的受动漫迷的欢迎。今年的动漫展很不一样，场外来了一堆痛车，就是把萌系美少女印在阳刚的车身上，整排看过去，不管是汽车还是机车都很显眼，很多图案还是车主自己画的，画完之后送去广告店输出贴纸，然后再自己弄上去，这样场外的 cosplay 照例成为焦点，很受动漫迷欢迎的黑执事，各种角色都有人拷贝，吸引一堆业余摄影师猛按快门。不过场内的焦点则要是散这本漫画《明战路》，副标叫做《林默娘》，原来是漫画家韦宗成把妈祖画成一位萌系美少女，有着无辜的大眼睛，还有修长的双腿，在漫画中是一个小学生，写他在现代社会中与神魔对战，还有来自日本的原创同人志，把蟑螂变成一位美少女，看见这样的蟑螂，你忍心踩下去吗？等一下，你要跟走。一早就有许多排队民众抢着进场，除了抢购数量有限的同人商品之外，还可以捡便宜，比方原价250的小说特价200，买2本送原价200的购物袋，或是买3本送原价300的挂布。人潮在台大体育馆挤得水泄不通，动漫迷不想在这场盛会中缺席。飙车甩尾这样刺激的场景，以往只有在电影当中才看得到，不过现在台湾也有甩尾大赛，40名车手要在规定的场地内做出指定的动作，最后依甩尾的弧度分出谁是冠军。现场改装车云集，引擎声浪和甩尾带来的黑烟让场边的观众血脉喷张。车头急转，眼看就要失控打滑，这时来一个漂移，安全从车道滑过去，接着再来一个直线加速，快到终点时来一个大甩尾。
换挡猛踩油门，示范车手艺高人胆大，因为前方还有两台甩尾车，三台车漂移互相追逐，相距只有几公尺，大圆化小圆互相纠缠。大圆化小圆，然后呢，最后呢，这台车最后大圆。比赛规定要绕着锥子做出八字形大圆化小圆的动作，有型车手技术比较青涩，过弯时控制不了，把锥子撞到的也有，车子停下来的也有，谁开得好，用看的，用听的，甚至用闻的。因为它产生很大的烟量，然后那个我们稍微开个玩笑，如果那个带药性的味道越重，代表有可能这个车子的车手控制的技术，代表它的那个全油门的比例会更大。血脉喷张的甩尾大赛其实是用来训练车手赛车入门的技术，这些车手都是有练过的，一般人无法轻易尝试，民众如果想体验的话，在场边感受拍照就很有快感。餐巾通常都是用来擦嘴的，但是在台中县无锡镇的一间海鲜餐厅里的餐巾却是专门供客人观赏。原来老板娘在20年前自己看书学着用餐巾做出像是龙虾、孔雀或者乌龟等各种动植物的造型，一共能做出400种不同的花样。这家餐厅的餐巾可以变出近400种造型，做出这些作品的是她，餐厅老板娘黄美惠。餐巾在她手上就像充满生命，20年前她看书自学，每天练到半夜2、3点，从没想过折花式餐巾还能拿冠军。1991年的美食展，她告诉我说，如果以我的技术拿不到金牌，她要画一个金牌给我，做一个金牌给我，我就鼓起勇气去参加了。不管是向日葵、石榴花、仙人掌、百花争鸣，还是这个只用了20秒就做出来的孔雀开屏，老板娘黄美惠把作品放在门口橱窗，客人赞叹不已。是它可以折一层一层的，这样看起来是蛮特别的。大人小孩都好奇，一条餐巾怎么能变出这么多造型，拿出相机拍个不停。不止如此，老板娘黄美惠还受邀担任讲师，专门教怎么折花式餐巾。先对折，左右再往内折，同边向下翻，取1/4往外折，接着把上头的三角形向下翻，再折一折，翻面后上下颠倒，最后把多出来的两边往内塞，这就是一顶海盗帽子。完成。好的，各位，我们稍作休息，接下来进一段广告。第9届海峡两岸大学生辩论赛在福州落幕，郑州大学夺冠。那英在台北体育馆开唱，经典情歌征服台湾歌迷。我知道是这样，像梦一场，我再不会把爱都放在同一个地方。详细内容稍后送上。好的，广告之后欢迎继续回到我们的新闻。第9届海峡两岸大学生辩论赛25号在福州圆满落幕，来自海峡两岸的16支代表队针对爱情、网络文学、高等教育等话题展开唇枪舌剑，经过3天的精彩对决，郑州大学杀出重围，成为最后的赢家。我方知道一流要从个人的学业成绩，也要看道德品质，可是就一般现况制度而言，一般去衡量一个学生是否是一流的最公平的标准就是靠考试。对啊，没有不对，因为我们知道呀，哈佛大学他拒绝了很多中国的高考状元，可是啊，他却录取了今年汶川大地震上的一个志愿。台湾世新大学和郑州大学以胜人一筹的逻辑思维和雄辩的口才开始了总决赛比拼，双方辩手针锋相对，有攻有守，精彩之余博得现场观众的阵阵掌声。赛后评委也就此次辩论进行了精彩的点评。这些学子们啊，他们都不远千里而来，但是他们都有备而来，他们表现是全力以赴，而且非常精彩。那两岸的这个大学生共聚一堂，用辩论的方式来展现他们的差异性跟意见，捧起了第9届海辩赛奖杯，激动兴奋之情写在每一位辩手的脸上，明显感受到整支队伍一起在成长，然后也终于打进了冠亚赛，是我们这次最大的收获。两岸的辩手在这里挥洒着青春的激情，就像他们在采访中说到的那样，此次福建之行他们是收获满满，他们也相约来年再次相聚第10届海峡两岸大学生辩论赛。海辩赛之后，两岸的选手将前往河南参观考察，共同的感受中华悠久的文化内涵。我们节目也将为您持续关注。
由福建省摄影家协会、海丰出版社与台北摄影协会主办的两岸城市巡礼摄影展近日在台南市摄影文化馆开展。我们来看东南卫视驻台记者发回的报道。此次两岸城市巡礼摄影展是福建省摄影家协会与海丰出版社在台湾地区的第五次正式展览。摄影展展出海峡两岸79位摄影家拍摄的共128幅涉及两岸40座城市的优秀摄影作品。透过镜头，两岸的摄影家走进他们深爱的城市，将海峡两岸城市的风貌拍摄下来，勾勒出他们的骨架，透射出他们的灵魂，展现出他们的韵味，使观众们能够了解两岸城市与生活的众多相同与不同，涵盖面比较广。如果说用我们摄影的角度来看，它应该是符合多元、丰富而且精彩的一次展览。我感觉这些照片收集来以后确实很震动人心。通过我们的影像，通过我们的照片，让很多人没到过大陆的台湾人台湾的群众能够通过我们的影像有一些基本的了解，基本的触摸，那么这样对两岸的和平发展、两岸关系是有好处的，我们现在需要的就是更多的了解，更多的互动。据主办方介绍，两岸的摄影家们还将举行“两岸摄影家两岸行”的一系列活动，来展现海峡两岸不同的风俗人情和美丽风光。阔别台湾8年，歌手那英圆梦成了大陆歌手登上台北小巨蛋体育场开场的第一人。24号的首场演出，他演唱了一首又一首的经典招牌歌曲，像是《心酸的浪漫》《梦一场》，而特别来宾陶晶莹逗趣的主持风格也让现场的气氛更加的热络。8年，全场歌迷就等这一刻，那英开嗓。能够来到小巨蛋开演唱，这是大陆很多有音乐有梦想的音乐人都很想要来给大家表演，但是我是最幸运的第一位能够来到这儿。是幸运也是实力，那英成了大陆歌手登上台北小巨蛋的第一人。早知道是这样，像梦一场，我再不会把爱都放在同一个地方，我能等到每个方向。不过该是高亢激情的嗓音怎么有点哑哑的。北京跟台湾的天气不大一样。是我来了，是，这一冷一热，是，真是不容易。对，气候关系让那英很拍死，倒是特别来宾让场子再度热了起来。成熟的那英来台开唱，10000个座位几乎全满，显见那英歌声再度征服台湾歌迷。好的，各位，今天中午的新闻就是这样了，感谢收看东南卫视海峡星光激情夏日2010暑期编播季，更多精彩内容欢迎锁定东南卫视。